不爱护树木，地球会嫉妒你的头发。这几年越来越多树木消失了，但却有很多人都不明白保护树木的重要性。树木被过度砍伐，越来越少，严重影响着人们的生活，但人们并没有保护树木的意识。所以我们决定做一本护木绘本，将我们的想法传递给社会大众。我们购买了绘本的制作材料，并照着相关书籍做出了一本护木绘本。我们首先上网查询相关资料，并构想绘本的文稿，接着按照相关书籍一步一步做出属于我们自己的护木绘本。现在一起来欣赏我们所制作的护木绘本吧。我们的地球只有一个，但你知道每分钟就有相当于36个足球场这么多的森林消失吗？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要怎么保护树木吧。下载相关 APP， 并在购物后向店员出示电子载具。参加活动时用电子问卷代替纸本问卷。到超商选购具有 FSC 标章的产品，使用过期的英文杂志做纸翼，有许多方法可以保护树木呢。最后，请跟着我一起做柚子皮防蚊液吧。需要的材料有柚子、酒精、玻璃罐和喷瓶。第一步，将柚子削成薄片，并剥除白色的部分。第二步，将柚子皮剪成碎片。第三步，将其放入玻璃罐中，倒入 75% 的酒精。酒精需要腌过柚子皮哦。第四步，浸泡2到3周。第五步，过滤掉柚子皮。第六步，加3倍纯水稀释。最后，装入喷瓶中即可使用。这样一瓶柚子皮防蚊液就完成啦。保护树木其实很简单，让我们从生活中的小事做起，一起当护木小尖兵吧。我们的绘本想告诉大家，如何在生活中做一些小改变，间接保护到树木。我们走访了校园，并将我们制作的护木绘本跟老师们分享。我们将我们的护木绘本分享给学校的老师们，我们也请老师们填写了电子表单，分享自己的建议与心得。以下是我们校园调查的结果。大部分的使用者都认为看完我们的护木绘本后都能够更加了解护木行动，并且实践于生活之中，也知道保护树木需要每一个人都尽一份心力。使用者们也给了我们许多的回馈与鼓励。真正做完绘本之后，发现并没有如此的困难，看到许多人都认同我们的想法，是一件非常令人高兴的事情。而在制作护木绘本的过程中，我们不但更加了解了各种保护树木的方法，更感受到了团队合作的重要性，而且得到使用者的喜爱，让我们非常的开心，也很有成就感。希望大家都能知道护木的重要，并把实际行动实践于生活之中。